一定要特别介绍的，张义尧营养师也是专业的橄榄油品油师。品油师哦，是我今天才长知识，桌上放的这个蓝色的杯子，它是这个就是正式的品油杯，因为正式的品油杯是让我们品油师不要因为视觉它的颜色来决定说，哎，这个油的好坏。我们单纯是用鼻子，就是所谓的嗅觉跟味觉来了解它的风味。因为橄榄油有分很多的等级。如果说真的不想便秘啊，便秘紧急的自救招就是每天一大早一杯橄榄油，起床的时候先喝一杯温开水。然后再15cc 的橄榄油，对，15cc 的量大概就是我们一般喝汤的这个汤匙的量，所以倒满大概就是15cc。那我们可以先喝一杯温开水，稍微润胃，润肠胃。因为其实有时候啦，我们便秘的问题很可能是蔬菜水果可能已经吃很多了，但现在大家追求养生，油都不敢吃太多，所以反而太干的时候，就便太干的时候，反而解不出来。所以我们建议大家一大早可以喝15cc 的橄榄油。不过这边提醒大家的是，我们尽量要选择所谓的特级冷压初榨橄榄油。什么是冷压？什么是初榨？什么是特级 ？OK， 冷压初榨这个4个字大家最常听到哈。对。那一般讲冷压就是从采收到制油到装瓶，全程都在27度以下就可以叫冷压。对。那初榨就是橄榄果实榨出来的第一道就叫做初榨。对。所以冷压初榨只是一个很基本的条件。对。所以在制作出冷压初榨的橄榄油之后，它会经过品油师的确认，就直接我们来闻它的味道跟喝它的味道，确认里面都是香气。因为橄榄是水果啊，它是很香的，然后同时没有不好的味道的时候，它才有资格叫做特级。来宾桌上都有一杯品油杯，哎，蓝色的这一瓶院长，对，蓝色的这一瓶，蓝色的这个里面是橄榄油，而且好的橄榄油是喝会咳嗽哦。对，是呛辣的。我们建议大家可以先用另外一只手把橄榄油的油杯先盖起来，然后用手心的温度让它温热一下，因为我们在摄影棚比较冷嘛，对，但油的温度比较低的话，那风味比较出不来，所以一般我们会用手心的温度让它温热一下。那第二个步骤呢，我们就可以对着鼻子直接闻看。哇，品油，对，这第一个条件，它闻起来一定是香的，绝对不会有油耗味，才有资格叫做特级冷压初榨。第3个步骤就跟品酒一样，我会把这油倒到嘴巴里，然后稍微吸一下空气，这样让空气跟油稍微润了之后呢，再吞下去，我们来感受一下它的风味。里面大概只有5cc，所以不用担心，没有太多。很好喝哎，会呛辣吗？不会。很顺我不会呛辣吗？我自己早上起来喝油是真的会被咳到，哦，好辣哦，好像在喝那胡椒。对，而且你可以感受一下，喝下去之后，它有一种回辣的感觉。它不是麻辣锅那种辣，它是有点呛辣，那有点苦涩的。那它代表橄榄的多酚，多酚的量越多，事实上它的那个辣度就会越明显。远离便秘如何？钱医师。的确哦，这个其实上油事实上也是一个治疗便秘的一个药物。以前是用矿物油来治疗便秘。那在临床上，我们真的会遇到一些病患，他真的都是用烫青菜，就用水煮的啦，就很少吃到油。那后来造成严重的便秘。那时候在住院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请他说，带一些橄榄油来在医院里面喝。那这样才能帮助他排便。那像这边喝起来的话，真的是，刚才提到说有点呛辣的感觉，而且一种果实的香味。那我觉得真的蛮特别的风味，我觉得应该是比药好吃啊。比药好吃。